我老公居然背着我充了一张10000块钱喜悦卡，我今天就来看看他到底咋么洗了。哎，你好，请问几位？两位。您这边请。中厅包厢 VIP 两位，水果茶都可以上了。您好，您这边请，水果果盘都给你做好的。哦，好，谢谢。可以呀、啊，玫瑰花投影又独立卫生间，想干啥呢？哦，这边有那个泡脚药水。新疆醋、艾草、牛奶，请问你要用哪一种？啊，用牛奶的吧。牛奶的啊，好滋养的，白白嫩嫩的，双脚。吃个水果缓缓。嗯，这李子好甜。啊，太舒服了吧，手法还挺专业的，怪不得要办卡，还有专门的水吧台，这卡我没收了。